皇上，大清开国200年来，只有开疆扩土、木马迁山、合城有国、割地赔款、上船入国。香港局离开，竟像祸水横流，那时我等就是卖国之臣，皇上就成了乱世之君。放肆！香港只不过是一个蛮荒小岛，与大清而言9牛1毛，弃之无损。皇上，如果说用香港来换取内地的平安，实乃朝廷幸事。皇上，要是把香港肆意洋人，老夫我就撞死在这堂上。1838年，道光帝钦点林则徐为钦差大臣，前往广州督导禁烟政策。而在此之前，英国为了掠夺中国的生产原料，直接向中国输送鸦片，以谋取巨额暴利。英国鸦片贸易每年在中国抽取的利润竟高达3000万两白银，而当时清政府的年收入也不过才4000万两白银。大规模的鸦片入境导致清朝的白银不断外流，使得整个清朝的经济岌岌可危。清朝自世宗7年下戒烟令迄今已经有109年了。可是鸦片为什么越禁越盛？如果此次禁烟再是中途而废，那么华夏怕是永远没有人再敢言禁烟2字了。为了消除林则徐的后顾之忧，道光帝亲自颁布敕令，直接把已经染上烟瘾的帝师捆到了金銮殿，传旨帝师吕子方封门罢官，交刑部严处。林则徐禁止，鸦片不绝，是否还禁？然而，当林则徐抵达广州之后，才发现鸦片对国人的腐蚀程度远远超出了他的想象。东莞商会30余家顶级富商竟全部染指鸦片生意，整个广东20名父母官竟然只有1人从未沾染过鸦片之害。林则徐当即下令，凡是官宦吸食鸦片者，革爵罢官，停职待罪。随后，林则徐果断采取行动，直接扣押了英国人运送鸦片的船只，接着命人包围了英国人的商馆，使其断水断信，只许进不许出。英国人顿时气急眼了，在商馆里搞绝食抗议。林则徐得知这个情况，当场就让谈判人员告诉英国人，洋人绝食1天，我林则徐就奉陪1天；洋人绝食到死，我林则徐下地狱向阎王道喜。洋人见自己威胁林则徐不成，只能灰溜溜地回到商馆报信儿。而林则徐为了让英国人见识到中国禁烟的决心，亲自指示将所有扣押的鸦片集中到虎门港口，咔咔2刀全劈成2半，接着将劈开的鸦片全都丢进提前挖好的水池当中。士兵们则趁机往池子里倒入生石灰，随着生石灰与水产生了反应，所有的鸦片全都被销毁得一干二净，与池子里的废水一起被排进了海水之中。1839年6月3号至6月23号，短短20天之内，林则徐便在虎门销毁了237万箱鸦片。他随即一鼓作气，乘胜追击，直接把盘踞在广东的英国人全部都给驱逐出境。英国鬼子咽不下这口恶气，当即就在国会进行投票，一致同意发动侵华鸦片战争。为了瓦解清军的锐气锋芒，英国鬼子直逼浙江定海县，故意将知县姚怀祥请到英国远征军的船上，向其炫耀自己个儿的武器威力。看到英国鬼子在船间炮艇武器精良，姚知县依旧泰然自若，面不改色。我从来没见过这么大的船，也没见过这么狠的炮，但是我必须抵抗。大清官兵有死不降。姚知县本以为凭借着清军的骁勇善战，本可以抵抗英国鬼子的入侵，坚持到援军赶来。奈何清朝闭关锁国太久，所有的武器装备全都停滞在300年前的科技水平。仅仅他们2个点不到，定海县就落入了英国鬼子的手中。姚知县为国殉难之后，谁知道光帝不仅没有派兵支援，反而在朝廷上当众埋怨林则徐禁烟引起了祸端。林则徐不会办事，如今鸦片尚未除尽，不要战乱又起。林则徐误国误政误天下。听到大臣奏请罢免林则徐，以换求英国人的谅解，道光帝当即就对老臣们的反对置若罔闻，径直下令罢黜林则徐两广总督的官职，由义山受命担任钦差大臣，前去安抚英国人，促使中英双方谈判议和。哪曾想此举不仅没让英国鬼子有所收敛，反而进一步助长了他们嚣张的气焰，直接把香港据为己有。道光帝顿时悔得他妈肠都青了，可偏偏大臣们在朝廷上叨叨个不停，只有王鼎以死力谏。皇上，要是把香港肆意洋人，老夫我就撞死在这堂上。
道光帝原本以为他的退让议和能让英国鬼子知恩图报，进而从中国撤兵。谁知老洋鬼子变本加厉，不仅要求割地赔款，还要求清政府他们无权管辖英国商人在华的贸易。道光帝这才深知其害，决定调集清军水师战船和老洋鬼子决一死战。而广东水师提督关天培奉命在虎门抗敌。关某我毕生积蓄都在这儿，弟兄们听好了，其中应见一炮，赏银50两，击沉一艘，赏银500两，去死的！而即便是关大人拿出了全部的身家来激励手下将领，但近300年的武器差距岂是仅凭鼓舞士气就能一蹴而就的？任凭清军拼了老命去攻打英国鬼子，却仍然在战场上以战败。大帅，我们的炮够不到他们了。仅仅不到10个点的时间，整个虎门仅剩关天培和他的老仆从依旧在拼死反抗。看到英国鬼子来势汹汹，关天培毅然决然地端坐在炮筒之上，犹如一根定海神针，誓死捍卫虎门的领土主权。将军，来呀！随着砰的一声，火光冲天，关老当场和鬼子们同归于尽，为国捐躯。虎门失守之后，林则徐一袭布衣，赶往虎门为关老和将士们收尸。随后，道光帝以林则徐虚言误国、惹动兵信为由，将其贬到新疆服役。至此之后，清军被英国鬼子打懵逼了，而英军一路北上，直逼南京。1842年6月，王鼎自缢于圆明园私邸，以向道光帝施剑拒签条约。81天后，清政府被迫在南京的静海寺与英国政府议和。1842年8月29号，清政府和英国签订了中国第一个不平等条约——中英南京条约，割让香港岛给英国。中国开始沦为半殖民地半封建社会，而道光帝自觉无颜面对爱新觉罗列祖列宗，跪在自家的宗祠里面祈求祖宗们的原谅。直到157年后，1997年7月1号，香港正式回归祖国的怀抱。我代表中国人民解放军驻香港部队接管执行，你们可以下岗，我们上岗。祝你们一路平安。我歌唱美丽。